在宇宙深处的无限黑暗里，可能隐藏着最致命的猎手。沉默的文明正悄无声息地锁定我们的存在。当光芒暴露，就可能招来灭顶之灾。黑暗森林法则最早以科幻形式出现在刘慈欣的小说中，描述宇宙如同一座暗无天日的森林，每个文明都是持枪的猎人，前行躲避其他猎手。一旦发现彼此，唯一的选择可能就是先发制人，以保生存。从科学视角看，它是一种解释费米悖论的假设。若宇宙存在多种文明，为何我们未捕捉到其他文明的信号？或许因为任何暴露自己的文明都难逃被消灭的命运，因而都选择沉默。该法则基于2大前提：其一，生存是文明的首要需求；其二，资源有限且在宇宙物质总量的约束下，扩张必然带来潜在冲突。此外，猜疑链强调，文明间因距离遥远、信息不对称，无法确认对方的善意。一旦知道对方的存在，即视对方为潜在威胁而采取先发制人的策略。这些思想虽源于小说的描绘，但与博弈论、国际政治中的以弱制强、先发优势等概念都有所交叉。学界对该假设有多种看法。有人认为它提供了对外星沉默的一种极端可能，提醒我们谨慎发送信号。也有人质疑宇宙尺度极大，发现与反应之间的实质可能使先发制人的策略失效。还有观点指出，高级文明可能采用更复杂的探测与威慑方式，而非简单消灭新发现的对象。大卫·布林等学者早在1983年及以后对费米悖论的讨论中就提到类似静默风险。在现实中，诸如 FAST、SETI 等项目在寻找信号时也不断思考风险与收益。有学者建议，在未了解宇宙生态前，应谨慎主动发射强信号，以免暴露地球坐标。所以，黑暗森林法则并非定律，而是一种可能性的提醒。宇宙的浩瀚与未知远超想象，文明间能否和平共存，仍是一个让人无法猜透的谜题。